哎，来，约啦，来，再来剥面你手个。哎呦，大概来拢做遐济物件，人来都好，哪着遐客气啦？啊，咱两家要办喜事啊呢，大家吼拢会足无闲的啦。啊，你身体都要保一下。你嘛是共款的。对啦，啊，我炸一寡细修啊吼，啊，要有嘉文啦，啊，这是嘉龙特别为伊做的蛋糕啦。嘿，啊，想讲嘉文囥喺身躯边，随时想要食就会当食。妈，啊，我平常时也无你食零食的人啊，啊，你穿到遮济，我哪会食会完呐？你哦，想甲足周到的。无法度啦，啊，一家人吼，这体质体质拢会遗传着啦。啊，我有生的时阵吼，哦，迄巴肚拢加外枵咧呢。啊，我惊讲吼，嘉文随时会巴肚枵啦。啊，尤其吼，我有嘉文的时阵吼，那个拢食无饱共款啦。啊，搁爱食迄酸的物件啦。哎，我嘛是共款的。我有正好的时阵吼，嘛是爱食黄啊。我那底哦，不管是都囥一包伫的，想着就食啦。嘿，唔若安尼哦，迄有生的时阵吼，啊加偌忝的呢。你看阮兜囡仔遐济，啊，我大腹肚的时阵吼，嘛着安尼无闲东无闲西，偌尔啊辛苦咧。哎呦，我嘛是共款啊！我有正好的时阵哦，我拢袂用休困，逐工拢爱做生理。哦，转去到厝哦，忝到哦腰酸背痛哦。咱拢共款啦。啊，若是讲吼要换这个家，真正是吼3暝3日讲袂完啦。啊，平常时哦，我讲一寡以早做警察的代志，我要吐槽啦。哎，请问啊，恁两个有心的时阵，那是日本时代的时阵，讲啊落长啊。各位兄，啊你唔知影哦，迄生囡仔对查某人来讲哦是大代志呢，安怎讲拢讲袂完的啦。其实哦，以后你唔免遮尔啊麻烦，啊若想要食四修啊哦，我来准备就好啊。啊，安尼吼，请麻烦你呢。哎呦，唔通安尼讲，应该啦。啊，正好还袂回来啊？啊袂啦，啊你嘛知影，病医足无闲的，伊哦拢无闲甲无眠无力，妈会讲是倒来厝里休困啊，伊哦连正常食一顿饭的时间拢无咧。啊，你嘛知影，即届正好的患者哦是饲鱼员老母，啊，当迄饲鱼员是啥物款的人，你嘛知影，所以正好的这个任务是足重的。啊，我来开门，啥哦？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你来创啥？来，这我来。我来讲吼，处处已经抓到啊，这个代志跟阮无关系。你若搁来找麻烦哦，我对你无客气。啊，搁有啦，阮嘉文是为着恁来受伤呢。你若是要算吼，好啊，来算我清楚啊。免甲我说了，你走。算了，你嘛好我讲一句话，我不是来冤家啦，我是来替阮议员来送礼。这啥物件？生日好运呐，阮议员大发慈悲，讲这厝的代志，莫甲恁计较。咁真是嘞？阮议员讲，当然是真实的哦。喂！哎呦，总算过关啊！啊，天公伯有保庇，平安无代志啊！哇！你好事呢啊！算讲是相遇临门啊！对啊，算了，咱就会当安尼平平安安来办这喜事啊呢。孙浩，你万一无转来，拢无听到拄则好消息。是啊，代志解决啦。饲鱼员哦，无要找咱的麻烦，咱会用安心啊住落来啊！我知啦。啊？啊，你哪会知？妈，我之前毋是甲你讲过啊，我倒来本院了后，代志拢会变甲无共款啦。徐明强这届态度的改变，是因为我替因妈开刀，救因妈一命。妈，咱的运要开始无共啊，嘛袂去拄着遮尔衰的代志啊。我有信心会当互你甲嘉文过更好的日子啊。你的意思是讲，议员袂搁再找麻烦，迄拢你的功劳哦？这明明就是嘉文去叫着处主，啊，互议员甲处主超债务的代志，
所以代志唔再解决啦。对啊对啊，嘉文为了这件代志，我母甲着伤呢。阿伯，徐明强毋是一个讲道理的人啦。代志若真正这简单，伊就袂伫咧你讲要报警了后，伊搁一直去病院找我的麻烦啊啦。啊，你意思是讲，伊本来就是要搁找你的麻烦？无毋对，即个若毋是我对伊妈动手术，你搁当做徐明强先来帮咱耍。若是安尼的话，阮妈就袂受这么济苦啊。迄是你家己讲的啦。啊事实就是安尼。你敢知影我找徐明强理论的时阵，伊甲我讲了50歹听话。你掠准是嘉文找的手术了后，代志就通解决了。代志无恁想的遮简单啦。好啊啦，不管是啥物原因，即马代志咱解决上重要啊。伟明安尼讲啊，嘉文，你为了这间厝付出遮尔啊多着，啊，到即马代志拢已经解决啦，爱上至少嘛爱甲你感谢一下，啊，哪会用安尼存过最无份啦？我讲的是事实。我感谢嘉文是一回事，要毋过你袂当黑白颠倒啊！啊，意思拢同款啦。其实今仔日哦，会当平安无代志，大家拢有功劳啦。是啦是啦，吼，拢一家伙啊，吼，免分啊遮尔清楚啦。毋是我咧爱轻分啦，啊，正好什么代志拢为家己啦，什么代志拢要怎样赢啦？事实就是事实，刚刚让你认清事实，遮困难了。正好，你若安尼讲，好了好了，来，代志来得了。哦，医院啦，阮是来，厝了阁有代志啦，哦。伟言先来啦。好，再见哈。谢谢你哦。啊，顺行顺行。你拄则哪会用迄种态度甲我妈讲话啦？我是对讲唔对啦，是你妈呢要甲我争呢。代志若真正像伊讲的这简单，是咱会拖到即马还袂解决啊？你先莫生气啦，是啥个功劳拢无要紧啊。咱拢要结婚安尼，翁仔某上重要就是爱共心嘛。安尼咱毋才咱牵手渡过难关，做伙向前行。也毋过恁爸妈毋是安尼想啦，伊就敢若认为我啥物代志拢做袂成，无好啊陪你，无好啊照顾你。你想济啊啦，因才无安尼想咧。我看你嘛甲因共款啦，认为我啥物代志拢做袂好，我有今仔日拢是因为恁五家的宝贝。你莫后白讲，我才无安尼想咧。我一定拢知影你足用心的，而且你比别人拢搁较认真，搁较拍拼。你根本就无了解我的功课，敢若会晓讲遮好听话我听尔。你哪安尼讲呢？我一直拢知影你足辛苦的啊。你知？但是你敢知影我动这手术有偌困难？我咧动这手术的时阵，我的压力有偌大？我着要被砍一来，这你敢知？我也无伫咧病院食头路啊，实际状况我确实是无遐尼了解。所以我就讲你啥物拢唔知嘛。徐明强伊妈这手术，只要有一点仔死较惨，就会失败。这徐明强阁威胁我，手术若失败，伊就要爱我的命。你敢知影？我是用我的性命甲我未来的前途去换这间厝的。是安那我伫外口遮辛苦啊，都还阁受这委屈。好啦，虽然讲我无了解病院的状况，啊，毋过完全能当了解你的心情。阮爸妈，因是因为我即摆有心，
所以唔才特别维护我。嘛袂当因为安尼就针对我啊！你莫安尼想啦，你妈妈一直甲阮爸妈讲的话，为心来去。我若无，我夹伫个中，敢毋是种为难？好啦，我知啦。啊，你即摆身体感觉安怎？真好啊！宝宝哦，知影爸爸最辛苦的，所以真乖。我嘛无感觉倒位特别不爽快。安尼就好。啊是讲，你嘛知阮爸妈一直烦恼讲我腹肚愈来愈大，无法度办婚礼。你看，咱敢莫提早紧办办的，互伊安心。我最近较袂用，等徐明强伊妈离开家有病房，状况较稳定的时阵，咱才找时间来讲。好啦，后尾你先休困，我来看暗暝啥物事要斗相共的无。莫阁生气。早唔来，晚唔来，谁仔囡仔来是这个时阵？头家歹势，小等下阮朋友就将钱送过来。好啊，无问题。啊，多谢。头家，趁即摆有时间，你紧来试食我的蛋糕。你是背后人哦，我今仔日底下斗一间，敢有叫我试食？哎呦，拜托啦，你今仔日拢无伫店的啊？好啦，看你这么用心，起来。Yes sir。姐，头家来 ，Come on，Come on。请享用我本人做的台湾第一名波士顿派，请。看起来就普通的呢。哎呦，你紧食嘛，食看卖就知啊。各位家里61分低空飞过。冰萌冰萌，我及格哎，我及格哎！及格的叫你要欢喜哦，较有志气好不好？头家，我袂当安尼讲呢，我是穿越毒蛇地狱，拍长手骨颠倒用，才会做出互你乌肉的蛋糕呢。你莫误会，我无乌肉你，我拄则只是讲会当食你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提出100分的蛋糕，互你乌肉到会达阵。我等你。哎！嘿，你唔是徐明强的旺旺吗？你走去遮创啊？什么是旺旺？旺旺就是看门狗啊！哎，你哪会真正骂人是狗啊？你狗是抓着你哦，狗就狗追啊！佩奇小姐，佩奇小姐，你叫的是？对啊，狗你性骚扰。无甲你讲话啦，佩。啊，头家娘，这届头家妈订的鸡卵糕拢总是3万2对无？头家妈，那呢，唔就是徐明强的妈妈？甲你什么地带呢？无啦，我是想讲哦，我会当甲伊熟识一下，叫伊哦爱教好伊的后生。看什么地带啊？恁两个人无共款，徐明强阿爸是个人品有问题。唔是啊，头家，我甲你讲哦，这一定是家教的问题，后生才会安尼。那头家你创啊啦！你唔知影代志，你要学袂批评。
无。应该啦。笑啥？走！钱我放在家。走啦！汪！哦，哇，头家，我头一摆看你笑呢。也毋过，你也知影，这是做蛋糕的手，替你趁钱的手，后摆袂阁安尼哦。而且，你拄则讲，你嘛讨厌许明强哦。唔莫甲我讲着伊。创啥？咖喱 give me five 啊！咱两个头一届有共识，而且吼，咱拢讨厌许明强，这一定爱 give me five 一个。喂，转去，我将钱摕去了后，我就要去银行。